你以为这家公司只有帮飞机做维修吗 ？No， 它身为台湾修飞机的龙头，现在更跨进了国防，而且拿下战略等级的台湾无人机原型机的标案，总量上看就16架。更厉害的来了，公司已经身为空巴的供应商，稳坐供应链的第一线，手上的大型客机的维修量目前是全球第一哦。随着近期全球的地缘政治升温，川普又要求盟国要拉高国防预算到 GDP 的5%，让相关的需求大爆发，法人在这里默默的囤仓，而这家台湾飞机维修龙头不只是民航这一块稳稳的赚，军工的这一块一样赚。想了解更多的产业第一手资讯吗？记得加入妍希的唯一官方 LINE 哦。华冠投顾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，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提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华冠投顾111金管投顾新字第015号。